到技工师傅来了，大批信徒纷纷跪在地上，弯曲着身子把背拱起来，让技工师傅踩着他们的背一路走进庙里。信徒从广场一路到楼梯延伸进庙里，每个人都是跪在地上让技工踩着背前进，民众看了啧啧称奇，拍下影片po网，引起网友热烈讨论，纷纷猜测这样的宗教仪式到底是过运改运还是除障。就是说拢含妈祖婆同款的意思，对消灾解厄，迄个妈祖婆软伫遐求卡，这个哦，咱就安尼消灾灾啊，哈，该食也食安尼啦。这里是神冈区的社口万兴宫，23号有来自中和观音亭的广济圣殿来进香，济公师傅一路踩背，就和大甲妈祖出巡，信徒抢着钻旧底一样，可以消灾解厄。借着神明的力量啊，轻轻的踏过啊呢。每个地方的风俗不一样啊。独特的济公踩背，很多人第一次看到。庙方则表示，这是他们独有的宗教仪式，也是一种宗教文化。记者林志文、李孟章台中采访报道。